们掌声欢迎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东方医院的副院长马建岭，还有来自呼吸热病科的负责人、副主任医师季坤、副主任医师董尚娟。掌声欢迎3位。马院长您好。你好，主任您好。主任您好，入场之前我带着2位阿姨，我们做了一个这个测试哈，然后阿姨们就猜出来了，说这测的应该是肺功能吧？这个答案是对的吗？特别对。实际上，简单的是测了一下肺功能。我们说肺功能的强弱呢，实际上还反映了我们中医所说的宗气的一个强弱。是宗师的宗，对吗？对，宗师的宗。宗气，叔叔阿姨们有听过这个词吗？宗气没有，都不知道。所以这个宗气到底是怎么回事儿？那个宗气呢，又称大气，因为它在咱们身体中是在胸中的位置，所以又可以称为胸中大气。它的产生呢，实际上是我们肺吸入自然界的这个清气，再加上我们脾胃运化我们吃的这些食物产生的一些水谷精气，这样合而为一形成的这么一个宗气。它的功能呢，实际上有2个。就第一个呢，是我们叫走气道司呼吸，来保证肺的呼吸。第2个呢是灌心脉行气血，就可以帮助这个心脏来通行气血。所以这个对咱们还是非常重要的，对我们一身之气啊，比如我们讲的这个精气神，那这个气就在中央，所以他这个人看他有没有精神呢？他就是看这个气。哦，我们是肺气，又比肺气更丰富，有可能跟你的腹胀还息息相关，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一会儿我们一点一点的拆解哈。在一一拆解之前，我想先让季主任帮我们评价一下，就是刚才2位阿姨她们的这个测试结果是理想的，还是说有问题的？我们看到3个球，当我们能把第2个球吹起来的时候，您的肺功能才是合格的。那如果能把第3个红色的球吹起来，那您的肺功能是非常棒的。但是我们刚才看到，我们的阿姨呢，只能把第1个球吹起来，那就说明我们的肺功能都受到了损伤。那在这其中啊，我们刚才的那位阿姨是吴阿姨，就是我们门诊常来看病的一个门诊的一个老患者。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把吴阿姨请上来，咱们仔细的聊一聊。掌声欢迎吴阿姨。阿姨，方便问您今年多大岁数吗？67了。67，看不出来。阿姨还是很年轻的，看着。谢谢。平时咱有脾胃不适的毛病吗？有。就是腹胀啊、胃酸呐、反酸呐，都是挺严重的。有多久了这情况？得有10多年了吧。从50多岁就开始。得过那个幽门杆菌呢。感染。就是治疗好了，现在好了，可是还是反酸、胃胀。这个情况有多严重呢？吃饭就是那小碗吧，就是1平碗，要是馒头那就半个馒头。就这点量吃完了之后。舒服吗？还是说也容易不舒服？也不太舒服，还是反酸，有时候也胀。之前其实是尝试了一些方法，但是效果不佳，是吧？对，不好。还有什么日常的不适吗？您是怎么知道自己的这个肺也不太好的？从小吧，就是得过那个病毒性的肺炎嘛，完了那部队给抢救过来了，抢救过来以后呢，就是每年呢老犯一着点凉啊，他就跑肺上来。他说我这个肺啊，就是那会儿我也就60岁吧，差不到60岁那会儿。他说我这肺相当于80岁的肺。当时如果是60岁的人80岁的肺的话，其实应该是就是肺功能跟实际年龄差很多，你应该自己是有感受的。现在也就是说那个就是爬楼啊，找肠道啊都费劲。多长的道？就一站地吧，得歇一次那样的。上楼你知道就这一个来劲儿吧，就能歇一会儿。日常困扰最深的就是感觉这个肺气不足的地方是什么？咳嗽是一方面，咳嗽就是没有痰，干咳。这咳嗽有多少年了？反正就是一感冒了吧，就是咳嗽它也不要痰，一点痰都没有。什么情况下容易咳嗽？比方说日常走路啊，或者什么的。走路就是着点凉，就是一着凉，这后背先凉，后背一凉就说明要感冒了。完了，第2天就开始，症状就不一样了，吃的也不行了，是完了就是浑身难受。这不招风，它一着凉也不行，要不这天冬天我都不敢出门。等于说是过去啊，想要纠正自己消化不良、腹胀这个问题是没有想过跟肺有关系的，对吧，阿姨？以前没有想过，现在我觉得是。到底为什么腹胀啊、消化不良的背后是肺在作废？
这是怎样的一种关系呢？一会儿我们听听专家老师是怎么分析的。好的，好的。吴阿姨，感谢您的分享，我们送您一份精美的奖品。好，谢谢，谢谢。阿姨，福临门给您送健康了，这是福临门亚麻籽油独有的高分抗氧技术，让您在家无论是煎炒烹炸还是凉拌，都能99%高效保留欧米伽3亚麻酸，刚需补充优质好营养，天天亚麻酸，年年福临门。阿姨，我们希望您越来越健康。好，谢谢。谢谢，咱们去休息一下，谢谢。马院长，所以我们明确一下，就是阿姨她最后说，她觉得有可能是肺影响了她的脾胃功能，这个答案是对的吗？对，我觉得阿姨说的，她自身感觉还是很敏感的哈。我们来看这个2个牌子哈，一个是30%，一个是50%。那我们说现在临床上，呼吸道疾病也比较多，最近。那么我们说最近感冒的，包括咳嗽的，还有肺炎的，实际上这部分患者呢，经常伴随着一些消化道的症状。没错。啊，包括一些像不想吃饭啊、腹胀啊，刚才像阿姨说的这种反酸啊。包括一些除了急性病以外，还有一些我们说的慢性病，像慢性气管炎呀、支气管扩张啊、肺腺癌化这些疾病、慢性病，它都会有一些消化道的症状。那么有一些不完全的统计呢，我们临床也发现，大概有30%的这种病人是伴有消化道症状的。另外呢，有一些老年人可能相对来说，他本身脾胃功能就不太好，这部分呢就会更多。那么我们发现大概能占到1半的比例。所以季主任。就是阿姨的情况的话，她的这个肺是怎么就影响到了她的这个脾胃和消化功能？我们大家知道，肺呢是用来呼吸的，对，所以我们说呢，肺呢它在我们的上焦，它和我们的感受外邪呀非常有着密切的关系，它也是给我们全身来供氧的。所以我们把肺称为什么呢？就是我后边看到的，我们称为卫士，也是我们的战士。那么我们说脾胃是什么呢？脾胃属土，它是我们的所有的资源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能源的来源，所以我们把它称为什么呢？叫像我身后一样叫粮仓，是我们的粮仓。那么我们说肺和脾之间是什么关系呢？肺属金，脾属土。从五行来说呢，木火土金水。所以呢，二者之间是一个母子的关系。那我们说脾是脾胃，那么属土，它是我们肺的母亲。那我们很好去想象，比如说我们说我们的卫士他在外边去打仗，那么呢，如果说长期的在外边打仗，那他一定会出现一种情况，叫做什么军困马乏。那这个时候，当他的能量不够了，他要怎么办呢？就相当于我们的啃老一族一样。就来找我们的母亲，找我们的粮仓，但是我们的粮仓呢，也会随之慢慢的给消耗掉。这也是我们刚才提到的，这叫做子道母气。那么也就是说，当我们肺出现问题的时候，那也会影响到我们脾胃的一些功能。所以呢，我们会看到咳痰喘的患者朋友，他能出现到纳差、腹胀以及恶心等等这一系列的消化道的症状。那反过来，当我们的粮仓不足的时候，比如说我是一个消化道症状不好的一个患者，那么如果粮仓不足，那当然我给我在外面征战的战士的能源就不足，没错。那当然我们的战士抵抗外邪的能力就变差了。所以呢，我们就会出现一种现象，肺脾气虚的患者就经常会反复的出现呼吸道的症状，反复的感冒。尤其是怕风、怕冷这一系列的我们肺气的症状，那也就是告诉我们，肺脾它们之间是母子关系，二者要达到一个平衡的一个状态。如果我们粮仓充足，战士又有很强的战斗力，那么我们就像《内经》里提到的一句话，叫正气存内，邪不可干。对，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才能够非常的强大，才能够不生病。我看您手里就拿着这个外邪，当我们的粮仓和我们的战士都非常不好的时候，对，我们就容易出现外邪。那我们看到这个外邪就会给我们带来我们一系列的表现。那么大家刚才提到的，怕风、怕冷，容易感冒。当我呼吸系统不好或者脾胃不好的时候，特别容易生痰。我们中医讲呢，说呢，肺呢是跟我们的津液代谢有关，脾胃呢它更是主运化水湿的，跟津液代谢更相关。所以当我们肺脾都不好的时候，这个时候痰饮就来作祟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说百病皆为痰作祟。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出现不仅有呼吸道的症状，
那么也会有消化道的症状。所以我们有一句话，大家更好理解了，说脾为生痰之源对，肺为储痰之器。从症状上，我想问一句啊，比方说它会有先后缓急之分吗？是我咳得越严重，喘得越严重，我的消化不良的症状就会越明显，还是说有可能我肺气已经很不足了，但我肺本身的一些症状不明显，反而是消化不良的症状会更明显一些？是这样，就是大部分时间呢，可能肺跟脾胃的症状都会有，但是有一些个别的情况，你比如是我们最开始刚到临床的时候，我们那个创科主任石主任给我们讲了一个案例，就是他在门诊上看到一个患者，就是特别大岁数，大概70、80岁，这时候家里人觉得他这2天也吃不好饭，精神特别萎靡，然后就觉得想带来看病。实际上后来经过我问诊呢，然后石主任觉得有可能就是肺的问题，虽然没有咳嗽也不发烧，但是觉得是因为有临床经验嘛，就觉得有这个问题，但是做了个片子就发现是一个大面积的肺炎。所以这时候这种情况比较特殊，但这时候呢就相对比较严重，所以一定要及时的给它识别出来。明白。但是为什么呢？因为是这样，就是我们说常见的肺部的症状是发烧、咳嗽、咳痰，对，但是有的时候呢，就是发烧的病人，我们可以看到经常感冒的会有年轻人，我们中医讲叫正邪相争，他正气很足，他有邪气来之后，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个这种正邪相争的过程，就会发烧。但是老年人的话，他本身就抵抗力比较差，他没有这个正气，所以他就不会出现这种相争的表现，所以经常会有没有发烧的这种表现。还有这种咳嗽、咳痰呢，我们说咳嗽是正常人来驱除这种有害物质的一个反射，它实际上保护性的反射。那么老年人他实际上就是包括肌肉萎缩呀，或者比较差呀，他就没有太多的能量来咳嗽，这时候他就表现不出来咳嗽，他即便有痰，他也咳不出来。这时候的话，我们说经常说没有痰就不一定是好事儿。对所以这时候呢，他有可能只表现为这个精神比较萎靡啊，或者消化道不好不吃饭了。对。但是实际上这时候就非常有可能是比较严重的肺部的症状。看似是消化道的问题，但是这背后有可能是肺的问题，甚至肺的问题已然很严重了。那我们反过来说，因为我刚才还听到吴阿姨在咳嗽，对吧？其实进入到秋冬以来，很多叔叔阿姨啊，他们都会有那种久治难愈的、特别缠绵的咳嗽的困扰。那说咳嗽实际上和脾胃是非常相关的。那么我们在《内经》里就提到说，久咳不已，此皆居于胃，关于肺。而且也经常听到这样一句话，说肺不伤不咳，脾不伤不久咳。那么我们也发现，从脾来论治，我们的咳嗽效果非常好，而且这种咳嗽大家会觉得病程很长，缠绵难愈，而且觉得仿佛有一种现象，就是我怎么治都治不好，甚至很绝望。所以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就想想，不仅得调肺，也得调脾胃。对吧？对的。就是你脾胃病缠绵难愈，你得想想，不仅调脾胃，得调肺。反过来，如果咳嗽、肺的问题缠绵难愈，咱们也得调脾胃。总之，就是脾胃跟肺，我们叫做肺脾，它需要同调。是的。那我们可能就在想了，比方说刚才大家都受困扰很深的腹胀、消化不良的这个问题，如果是肺引起的，跟肺有关系的，和单纯的我就是脾胃问题，他们在症状上会有哪些差异呢？马院长？这个是这样的，就是他们都会有这种脾胃的表现。我们说的食欲不振，然后纳呆，肚子胀，不好消化，甚至于拉肚子。但如果是肺引起的话，它会同时有2方面，一个是从肺的症状来说，它可能会有咳嗽，有一些痰是白的，是稀的，就这种肺气虚的表现。另外呢，一点呢，就是整个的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宗气，就是一身之气，这种精气神上的表现，它一定是相对比较这种倦怠的、乏力的，甚至于我们说，肺主皮毛，它可能平时也容易出汗，容易感冒，这种表现，这种就是肺脾都有问题的。如果单纯有脾的话，它一般不会出现这种肺的症状啊，也不会出现这种全身的这种精气神的一种表现。明白，大屏幕也帮大家总结了一下，马院长，您看他写的有一点，我觉得特别好，就是脾胃症状和肺部的症状同轻同重。
就是它的进展上是有保持一致、相互牵拉的感觉的。对对对，就像刚才季主任说的这种母子的关系，没错，非常亲密的一个关系。同样都是肺脾同调，也分不一样的情况，也有不一样的症型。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大家看向舞台的一侧，在这个冬天，很多的叔叔阿姨都有老肺病，都在咳嗽。而我们的专家团队也带来了我们的冬日暖心大礼包，这里面有3个高招啊，一个是几块钱一把的治气灵草，还有一个是来自我们东方医院的我们的院内自拟秘方，最后一个简直太好了，我觉得每个人都得学，因为它是不花钱的居家调养的方法。我一说不花钱，底下阿姨就开始乐了啊！到底有什么？您可以同样是肺脾不调，到底分哪些类型？我们来看向舞台的一侧，一种是最紧急的肺脾不调，一种是最常见的肺脾不调。我们从那个最紧急的说起哈，叔叔阿姨最近有感冒的吗？我是听好几个阿姨，我一说有感冒，我就开始咳嗽了一下。谁感冒了？阿姨，刚才我一问说谁感冒了，我就看见您在咳嗽呢。对，是咳嗽。最近这2天是不好，嗓子也不好，是也有点咳嗽，完事痰还是白痰。完咳嗽吧，比方说不着急还行点，一着急就是像刚才似的，又得来2声，完了喝点水压一压，还成了。痰多吗？不多，早晨起来还挺多白痰，反正大部分都是白痰。饭还跟之前一样吗？有点变化，就是没有以前那么爱吃了，吃也可，不吃也行的那种现象，反正有点影响。这是哪种情况呢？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最紧急的肺脾不调。我们来揭秘一下，这背后到底是怎么回事？3、2、1，肺脾气虚。刚才阿姨说了哈。说我就特想今天来问问我这应该怎么办？您先把这问题弄清楚了，这背后是肺脾气虚。马院长，那么这就是我们说这种最近感冒导致的这种症状。实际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说，这位阿姨可能不发烧啊，但大部分感冒我们说会有一些发烧，对，啊，包括出汗，对，就像我们这个蒸了桑拿一样，对，大家可能有感觉哈，蒸完桑拿之后是不是觉得浑身没劲儿啊？没错。这种出汗之后，它整个的外邪，刚才说的这个外邪之后会伤津耗气，整个就把这个气跟这个津液都伤害掉了。这样的话，这个脾胃功能啊，包括肺的功能都会受损。董主任，能不能帮我们总结一下？就是从咱们中医的角度来看的话，如果我是肺脾气虚，它典型的症状和这些提示是什么？好，咱们说这个肺脾气虚，它是跟2个系统是有关系的，一个是肺，一个是脾。那咱们就先说肺气虚，最典型的症状是什么呢？一个是会有气短啊，比如说活动完了以后的这个气短会更明显一些啊。原来一口气儿爬个几层楼没问题，现在可能爬个2层楼，甚至爬个1层楼，哎呀，我觉得我得喘口气儿歇一会儿，这个是气短的症状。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比如说咳嗽，有呼吸系统症状，咳嗽和喘，没有什么力气啊，就是尤其是老年人，这种症状会更明显一些啊，咳声比较低微啊，你就听到他在咳嗽，但是咳不动啊。然后另外一个呢，可能也会有一些这种，咱们说了，肺它有一个功能，就是刚才季主任讲的是卫外啊，保卫的卫，卫外的这个功能。如果肺气虚了以后呢，它这个卫外的功能就会减弱了，然后最主要的症状一个就是会容易出汗，就是自汗啊，没事儿在那儿自己就出汗，尤其是一活动完了以后，可能出汗会更明显。然后气虚以后呢，然后这个卫外功能差了以后呢，就是容易反复的感冒啊。咱们刚才说这个士兵，他的这个力量不足了，然后这个外邪一来了以后，就会容易反复的这种上呼吸道感染这种症状。这是咱们肺的这个典型的肺气虚的这种表现。脾气虚呢，刚才也说了，这个脾是主咱们这种一身的这种水谷精微的这种运化的。如果脾气虚以后呢，最主要的消化系统的症状可能会有这种腹胀，然后消化不良，然后不想吃东西，然后大便呢可能会有一些这种不成形。同时呢，咱们也说这个脾主这个一身的肌肉。如果说脾气虚了以后呢，可能也会觉得这种身体的这种困倦，尤其是吃完饭以后，这种困倦的症状会更明显一些。同时呢，咱们看这个人面色啊，会有一些萎黄，或者说是这种黄白的这种表现。从形体上来说呢，可能有一些消瘦，
或者说呢，即使是胖，是那种虚胖啊，这是典型的这种脾气虚的这种表现。而从这种肺脾相关的这种来说，刚才我们也说了，如果说脾气虚以后呢，它可能会容易形成一些痰饮，然后这个痰饮存在肺里边儿，然后咱们咳的痰就是那种稀白痰为主，而且相对来说可能痰量会多一些，这是肺脾相关的这种一种表现。从舌苔上看呢，可能这种舌头是淡的，然后舌体是胖大的，有的时候呢会有一些齿痕，舌苔是比较这种光滑的。什么样的？阿姨就是刚才董主任说的，咳有白痰。嗯，在咳嗽上还会有一些其他的特异性的指征吗？其实刚才总结了，一个是说咳嗽没有劲儿，没有力气，咳不动。然后另外一个那个痰，一般情况下就是白的啊，更典型的来说就是这种稀痰啊。然后包括有一些呢，就是说，哎呀，这痰不好咳，咳了半天咳不出来，但是其实咳出来的痰也不是特别黏，这就是说肺气虚，咳不动啊这种表现啊。然后这个是就是呼吸系统的症状。然后刚才也说了，伴随着一些消化道的这种腹胀啊，然后这个纳呆，然后包括这种腹泻的这种症状啊，这个是这种肺脾气虚咳嗽的一个特点。人没精气神儿，咳的也没有精气神儿，对，咳的力量也没劲儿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您一对应症状发现我也是肺脾气虚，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季主任，是不是就用到了咱们的暖心大礼包，几块钱一把的治气灵草？实际上呢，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治气灵草呢，是大家经常常见的一个药食同源的一个小法宝，而且它还有一个优势，就是这一个法宝啊，身上啊有3个部位都可以为我们所用，能散寒气，能够清肺气，还能够畅脾气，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中气和胃气。最终呢，它也能够降浊气。那么所以说，看到我们所有的气都和这个法宝有着密切的关系。当然了，肺脾之气也是它必调的一个方向。全身对于咱们今天的肺脾同调而言都是有帮助的。到底哪个位置管什么事儿，适合什么样的人群，您也得接着往下听。那说到这个治气灵草，既然我们不揭秘，也得给大家一些提示。在家里面，如果我是肺脾气虚，怎么用合适呢？今天专家老师们带来了一杯代茶饮，我邀请一位现场的观众，就刚才那位阿姨吧，您正好对症。您就是肺脾气虚吗？您上来帮大家尝一尝，看看里面有什么宝贝，好不好？这杯肺脾气虚需要的治气灵草代茶饮到底长什么样呢？什么味道呢？我们来一起看一下，3、2、1。阿姨，您可以先观察观察，闻一闻，然后再尝一尝。好甜呐！啊，是甜的。对，好喝吗？好喝。好喝。嗯。里面有什么？有点姜，好像。有姜。有枣。还有枣。这不是有灵草吗？您再猜猜。猜不出来了。猜不出来了。总之就是很好喝，是吧？对对，就是有个姜枣味儿，挺浓的。到底这个治气灵草制作的这杯可以帮助我们补肺脾气的茶，里面有哪些宝贝呢？我们不难为阿姨，您拿着下去慢慢品，慢慢补啊。谢了谢了。咱们听听专家老师是怎么说的。阿姨太可爱了，阿姨说是啊，到底有什么呢？到底有什么？我们叫姜糖灵草茶。那如果说我没有感冒，我们也可以来调补我们的肺气，调补我们的脾气。那如果我们在这个季节不幸中招了，出现了鼻塞、流鼻涕、浑身发冷、发紧这样一系列的症状，那也就是大家最熟悉的我感受风寒了。那如果说并没有嗓子痛这种症状出现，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非常适合来饮用我们这个姜糖灵草茶。那么它能帮助我们呢宣肺气、散寒气，而且呢还能够和中调脾气，所以呢能够起到很好的调补肺脾之气、预防感冒的效果。我们看一下大瓶哈，姜糖灵草茶，治气灵草是6到10片，生姜4到5片，红糖1小块。季主任，我有一个问题啊，因为阿姨刚才说有点像姜枣茶，如果我再加点枣是可以的吗？
可以的。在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并不是一个很上火的体质，那我们生姜配上大枣，在这里面就更加完美了。感冒初期。寒邪为主的时候，今天我们的姜糖灵草茶是可以帮助到大家的。但是里面核心的宝贝就是我们的志气灵草，它到底是什么呢？拿手机扫描二维码，点击添加我们的养生辅导员，就可以提前获取答案。也得跟着我们继续往下看，因为它的功效很多。刚才我们说了，同样是我们的肺脾不调，有两种情况，一种是肺脾气虚的，这是最紧急的；还有一种是最常见的肺脾不调。有可能人人都会遇上的问题，它跟什么有关呢？它跟咱们入冬以来呀，大家的感受有关系。这天儿一冷，咱们就冷嘛。而且有好多叔叔阿姨上了岁数之后，他就容易怕冷啊。大家都什么位置容易怕冷？我说几个啊，你看大家看看赞不赞同？手脚容易怕冷的、容易凉的，举一下手好吗？阿姨100%。头容易怕冷，出门必须戴帽子的，举一下手好吗？有。这也几乎阿姨100%，我说的地儿你们都冷哈。但是我今天要说的就是最常见的肺脾不调，它有一个典型的症状是在我们人体呀有一个巴掌大小的地方特别容易觉得冷。这巴掌大小的地儿到底在我们人体的哪个部位是我们最常见的肺脾不调的典型症状呢？我看哪个阿姨最怕冷？有一披着围肩的，掌声欢迎阿姨。我发现阿姨是真怕冷，阿姨走上来这一路啊，这小碎步就一直揪着她这个披肩呢。阿姨，我详细问问您的情况，您平时是容易怕冷吗？对，后背怕凉，一着凉这后背就是那个发紧。那您自己平时有什么给后背保暖的方法？就是披肩是吧？也不是光披肩，反正就是里头老得穿着那个厚点的背心。就是有穿背心的习惯，就是因为后背怕凉。对，穿厚马甲。我发现我跟阿姨越来越贴近了。我现在睡觉的时候，就里面必须得穿一个吊带儿。就也是觉得后背凉，所以如果我们说最常见的这种肺脾不调，有可能有一个在身体上巴掌大小的位置特别怕冷，您觉得是哪儿？我给您准备了一个小道具啊，您把它贴到您认为的位置上。我是怕这个地方怕凉。哦，阿姨的这个答案对吗？电视机前的叔叔阿姨有没有也时常觉得我的后背是特别怕冷的那种情况呢？到底真正的答案在哪儿呢？我们让阿姨先去休息一下，谢谢阿姨。马院长，然后他觉得最怕冷的一个地儿是后背，这个答案是对的。这个阿姨问这个位置表示的特别对哈，实际上在